女儿，你们俩吧，风格各异，但是组合在一起，一个负责深情，一个负责欢脱。我的脑袋里也有一块该死的烂片，去冲你这块烂片，可能我会死，但我必须试一试。再见，欣然。喂，陈山猫。 你不是预感挺准的吗？会不会是温迪啊？尊敬的各位贵宾，大家好！请允许我代表邱礼茂先生、温良先生欢迎您前来参加邱泽汉和温迪小姐的订婚仪式。温迪，准备好了吧？都差不多了，走吧。 怎么了，温姐？不是说好了牵着手过去吗？不想牵。接下来，让我们以热烈的掌声欢迎这对郎才女貌的年轻人。朋友们。 记忆的时光机器里，找自己，在想念的柔软梦境里遇见你，朝着梦幻奔去，不远万里，余音随行。王姐，王姐，转过身还有你陪我到达目的地。 累积的历程中，装满初心，准备好你和我，向着未来飞行。快点，快跑！快跑！快路！别看住！ 你女儿怎么回事？啊！我可告诉你，就是你女儿再回来，我也不可能让她再跟我儿子好。我可没那么厚脸皮。哎呦，你女儿可真是贱的啊！哎呦，跟一个卖煎包的跑了，她就不被进我家的门。你不是想跟我合作吗？啊！告诉你，合作个屁！你做梦去吧，儿子，走。 怎么办，哥？之前不是说你们家拍不了，展昭没法配合，怎么今天突然又说去拍你们家，让我们做两手准备啊？是啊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嘘，别打搅展 Sir 什么好事啊？分享一下。明天可以拍我们家第一期了，没问题。太猛了，我的弟弟！就知道没看错展昭。那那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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你是个混蛋。
詹嫂，詹嫂，你怎么了？詹嫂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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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这样的话，我也是死而无憾。你说什么呢？你还想不想让我手术了？你必须得手术，听医生的话。我做完节目播出，很快周六就播，播完我就做。你这是玩命啊！收到你的微信，我马上就来了。爸，你没事吧？嚷嚷什么呀？走不了。医生让他手术，他不听话。 非要说看完第一期我家的味道才行。你俩没事了吧？<笑>好家伙，这一闹跟拍电影似的，好多人要追杀你。啊？谁敢呀？还不是因为你任性，玩大了吧？哎，我有一点没弄明白，早上的匿名电话谁打给我的啊？那么的了解我，真不是你？我可能那么了解他吗？串线。那真是天意呀！爸，我家的味道是不是明天落？在家我已经准备好了，绝对不会给您掉链子。如果我是说，如果一会儿不知道怎么接了，你就静静的站在我边上就可以了。你知道怎么接，我可不是来打酱油的。化妆好了没有？好了。好。3、2、1 ，Action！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家的味道，我是主持人方欣然。我身边的这位，大家好，我是唱歌，这位是爷爷展放，他是展家百年煎包手艺的传承人。他喜欢大家叫他展爷。我除了做包子，琴棋书画我都会。这位是爸爸展大鹏，他曾经去过伊拉克，做过战地记者，后来呢又做了电视节目制片人，前不久出了一本回忆录《沙漠之音》。这位是展家的孙子展昭。 大家好，我是展昭，我在展家包等你哦。展昭不仅名字霸气，他的理想也很霸气，就是要把展家包推到全世界去。不瞒你们笑话啊，没去之前呢，这个煎包我已经吃腻了。当我去了伊拉克，在我最艰难的时候，我经常跟我的朋友陆欢说，如果这个时候别说吃上一口我父亲的展家包，就是闻上一下，我所有的恐惧。 所有的困难立刻烟消云散。跟在我身边，路还很遥远，我故意放慢天气，为何？ 转了这一大圈，看来看去，只有这个展家包能让咱爷仨凑在一块儿，和谐了一点。儿子，珍惜吧。我要走，我要不停的走，不停止的向前，抬头是尊严。每颗心，大家都看到了。 这三位目前都是单身男人，但是他们的生活呢，照旧很精彩。停一下，停一下，方姐的妆化了，补妆。方姐，屋里补啊，好。怎么了？ 何时来了？叫嚣着要找人，再不拦着就冲进来了。这个时候来，美颜好心。干嘛呀？我们探文化路节目，想卖往 CEO 来干嘛？我来找展昭。哎，你准备准备。何总，找我儿子有何贵干啊？让你儿子把温迪交出来。温迪？他在我们这儿吗？别揣着明白装糊涂。展昭在订婚仪式上把温迪拐跑了。
不是不是不是，你这个词儿不准确，什么叫拐啊？那叫拯救。我不是来听你废话。文迪现在肯定就在你们家。你等着啊！站住！喂，你过来。怎么了，文迪？问题在他们家吗？不是不是，他到底在哪儿？你告诉何总啊。在他觉得安心的地方。 不，你要是不信，进去看看。不用，让你儿子跟我去找邱礼茂道歉，说出温迪常在哪儿。如果到时事情有转机，我或许可以饶了你。我就是借壳上市嘛。我听说了，不话又说回来了，这么大的事儿，非得靠什么方欣然、温迪，要靠这些女人吗？不是，你要是有这个实力，你就上；你要是没这个实力，咱就别玩。 我告诉你，展哥，小麦网上市谁都阻挡不了。小麦网前途无量，到时候如果你愿意，可以来我公司。好啊，不过你别怪我不提醒你，啊，玩资本没那么简单，玩不好那可是要倾家荡产。倾家荡产的，好像是展先生吧？是吗？那行，那咱就骑驴看账本。 走着瞧呗。啊！哎呀，何时啊？我现在什么也不想说。我现在正在想办法找林爱，如果到时候人找到了，您带着他去找邱董，上市的事是不是还会有缓和？你没有听到邱礼茂说的话吗？ 侮辱我女儿，我还去求她。何总，沪昆传媒那边已经晚回不了了吗？折腾这么久，什么都没了。合作不成，温良资金进不来，我们借的贷款也无法偿还。何总，现在我们的境况已经很恶劣了，就在危险的边缘。行了，大不了小麦网倒闭，我何时还可以从头再来？妈的，姓展的没有一个好东西。 最后关头全都抛出来捣蛋，我不好过，他们也别想好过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家的味道，我是主持人方欣然，我身边的这位。大家好，我是唱歌。两个主持人的设置真的很讨巧啊。这个想法是方欣然提出来的。哦，欣然。 现在像你这样想着提携新人的人不多见了，我现在还后怕呢，幸亏啊，我准备的充分，不然风头全被抢光了。而且唱歌的运镜解决了，嗯，我现在不怕镜头了，我跟他和解了。嗯，好，这次时间这么紧，任务这么重，我都替你们捏把汗了。老展，有这样一支团队，难得呀。 尽快把片子做出来，下周末就要播出了。把片花给台里负责宣传的人。我家的味道，宣传片倒计时，10天滚动播出。哎，主任，我有一个想法，说，后期制作呢，我想拿到外边的工作室去。你看啊，一来呢，我们比较自由；二来呢，价格本也方便。好，没问题。只要第一期节目能够准时播出，看来主任是什么条件都会答应的。 什么叫找不到？找不到？你不是航空铁路都查过了，他没有离开申城吗？那你就把申城都找遍，找不着你就别回来。我就这么一个宝贝女儿，你不知道吗？都去找。爸，哎，你可回来了，哎，回来就好。哎，这展哲把你弄到什么地方去了？你住在哪儿？吃饭？我挺好的。 那就好，回来了就不走了吧？不知道，温迪啊，爸爸想跟你好好谈谈，好吗？可以，不过不是现在。你上市的事儿。
不好意思啊，我本来觉得我把你的事儿搅黄了，我会挺爽的，谁想到，爸爸，对不起。孩子，跟你比起来，那些事儿都不重要。你应该生我气的。 我怎么可能生你的气呢？你妈妈走的时候，我向她发过誓，任何一个只要伤害你的人，我一定跟他死磕到底。但我没想到，最后伤害你的人却是我自己。爸爸过去有点老糊涂了，但爸爸可以向你保证，以后我一定不会不考虑到你的感受，好吗？ 全新打造的素人家庭综艺真人秀《我家的味道》下周晚八点温情首播。何总，展大鹏那么针对你，说不定他早就想搅黄我们上市的大计划。我看那展昭去游艇抢温迪的事，也可能是展大鹏指使的。你想想，温良说过，温迪根本不喜欢那姓邱的儿子，那他为什么会突然同意订婚呢？不可疑吗？ 要是展大鹏让展昭用美男计去拉拢温迪，给咱下一个套，这都全解释通了。订婚、抢婚，这全都是展大鹏提前安排好的呀，何总。等这个走到100%，我们第一期就算大功告成了。唱歌，终于要在屏幕上放飞自我，这回屏幕真肉啊！<笑> 你们干什么？干嘛呢？给我出去！出去！别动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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干什么？走！喂！走！喂！没事吧？何总，你牌到手了，今天晚上8点黄金档要开天窗了。 这次展大鹏必须上电视台的黑名单。詹子，你可来了。刚盯紧的成片没了，再用素材剪的话，根本就来不及了。詹子，咱们报警吧。他们既然敢这么做，就不怕报警。展大鹏，小板凳我都摆好了，坐等8点。 我家的味道，何时？你想怎样？我是个俗人，临死有拉个垫背的。我好像没做过什么对不起你的事儿吧？那就怪你宝贝儿子，子债父偿，天经地义。你们家已经赚了，用个快死的人换个年富力强的。那你说，我做什么你才能够收手？你觉得我会让你怎么做？何时？ 我们俩之间的恩怨，我希望你冲我来，我一个人承担全部责任。我希望你放过我家的味道，因为这是大家伙共同努力的结果。你把硬盘送过来，你要什么我都答应你。我上市的计划，10几亿的买卖，黄了，一个节目算个屁呀，展大鹏！我想你死啊！ 真是何时干的吗？他怎么说呀？朱莉，再找几个人，我就不信了，就许他们冥想。回来，詹 Sir，我去找何时，你放心，我不用暴力。没用，他们现在就想把我家的味道置于死地。老展，袋子送过来了没有？今晚就要播出了，千万别出岔子啊！ 这就是你派人干的事儿吗？何总，我的人没问题啊，那现在怎么办？你这人是不是露馅了？展
跟我留一手，肯定把硬盘给我换了，那就是调包了。跟我玩老奸巨猾，去，把路飞给我找来。是。何总，哎，何总，您还看动画片啊？路飞啊，哎，养兵千日用。哎呀，何总，您不用总跟我说这些。我是不是您从大牢里捞出来，还出钱替我摆平？是。您是不是我的恩人？是。那就行了，只要您需要一句话，我路飞任您派遣。要的就是你这句话，给我盯紧詹大鹏，不能让他们的节目顺利播出。何时怎么能做这么不要脸的事情？越来越没有底线了。何时也是狗急跳墙了。陈总，我有个提议，这个人有可能帮我们解决问题。方欣然，对啊，詹 Sir， 这个时候恐怕只有他能帮得上我们了。别说了，如果这个时候利用方欣然的话，那我跟何时还有什么区别？这件事交给我。方姐，你怎么了？幸亏周亮告诉我，这么大的事儿你怎么不说呢？节目是你们的，也是我的，我家的味道我也付出了不少。要是能把硬盘拿回来，保证今天晚上顺利播出，也是在帮我自己。说到底，这是我跟何时之间的事儿，他是冲我来的，必须得我去找他。大鹏，一哥，送了。我跟你们一块去。不行，如果这个时候咱俩同时出现的话，麻烦更大，你明白吗？你自己去，我不放心。这个硬盘是我们的吗？是我们的，试试试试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家的味道，我是主持人方欣然，我身边的这位，我是唱歌，就是这个，就这个啊。刘主任，你们在搞什么？我这边都快急死了。马上马上，半个小时之内必须送到。哎哎，还有半个小时了，快给电视台送过去。我也去，多一个人多一份保障。差点造成重大事故，什么也别说了，我现在送过去。是谁把硬盘送过来的呢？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家的味道，我是主持人方欣然，我身边的这位，大家好，我是唱歌，看过创业兽决赛的人。哎，我除了做包子，琴棋书画我都会。大家好，我是展昭，我在展家包等你哦。你看我来，看见没？看见没？看。到我了啊！不行，你不成熟，像我这人太嫩了。是不是有点过于帅了？我除了做包子，琴棋书画我都会。等以后网上有了，让咱爸妈也看。姐，我想我妈做的糖醋鱼了。什么你妈呀？那是咱妈。我妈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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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妈。太好了！自来水太强了，这才叫好评如潮。让再营生来的再猛烈些吧。哇，太棒了！
展家包我吃了20多年，可以说都吃腻了。当我去了伊拉克，在我最艰难的时候，我经常跟我的朋友卢焕说，展昭不仅名字霸气，他的理想也很霸气，就是要把展家包推到全世界去。成了成了成了。怎么会这样？棒棒的。你们俩在这等一下刘主任，给他解释一下下午的事儿。我有点难受，回去吃药。我送你。不用了，我打车。外面雨大，你就把他平安送回去就行。展嫂。去阳城胡同。刘飞。何总。詹大鹏在我车上，病得很重，正送他回家。刘飞，你现在把他带到越远越好，我永远都不想再见到他。事成之后，我给你100万。詹大鹏，你怎么开上出租车了？你这个人就是废话太多，有人要你死。好，我可以去找你哥了。你选个地方吧。随便，反正我该干完的事儿都干完了，这个时候去找他也没什么牵挂了。你把眼睛给我睁开！我如果没遇到马达，你是不是打算一辈子都不告诉我？上次赔我几百万的是谁呀？啊！哼，要不是那傻大叔卖房子赎你，你还在监狱里待着呢吧你？你是觉得自己很聪明，还是我路费很二啊？说话注意点。我找过康律师。你还打算瞒我多久？这一份就是展大鹏当时跟马家签的和解协议。这康律师怎么这么不靠谱？他是全天下最不靠谱的人，我脑子真让弹片崩过吧。下午那盒子是不是你送过去的？我说对不对？怎么样，是一块好东西吗？行，去吧，我给吴助理。吴哥，派的人刚回来。嗯，知道了。谁说你不懂得干了？你救了我们整个剧组的命，帮我完成了临死之前的一个愿望。小 Z， 我们俩扯平吧。这事不能算扯平。咱俩扯平了。詹大鹏啊，你缺心眼儿吗？詹大鹏，詹大鹏，你醒醒！詹大鹏，你不能死啊！我先送你去医院。我
我不管你能不能听见我说话，这一句话我都要告诉你。我路飞从今天开始多了一个哥，哥，撑住，哥。詹 Sir， 你是我见过最冷面的大叔，最热血的男儿。你用希望之光照亮了我前行的路。大鹏，没有你，我不可能驱散内心的焦虑。没有你，我不可能成为今天更好的方欣然。爸，我就要回美国了。不管怎么样，我一定会把大学念完，完成您的心愿，也完成我自己的心愿。至于创业嘛，等我回来再玩票大的。儿子，那个谁呀、啊？何时因为教唆犯罪啊？已经得到了应有的惩罚。我都听见了。跟在我身边。还很遥远，我故意放慢天气，为何？谢谢你们，如果没有你们，我也坚持不到现在。爸，你怎么提前出来了？就是，我们想偷偷录个 VCR， 你还偷听。你们那些话当面听的话，那不得肉麻死啊！我要走，我要不停地走。别装了，哎，来吧。在那边不许沾花惹草的啊，要不打断你狗腿。那你在这边也不许朝三暮四，要不然我就不活了。活不下去是真的，那你得想我，听到没有？知道吗？在记忆的时光机器里找自己，在想念的柔软空气里。哎，又到我是错别。好，我就这么看着，你们随意。甜蜜蜜，你像我的甜蜜蜜，好像花儿开在春天里，那个开在春天里。春天里是百花香，哇，那个浪，那个浪，那个浪，浪那个浪，浪那个浪，那个浪，那个浪。都把你高兴了，哎，你说我真没想到啊，我一个人民教师是吧，一个知识分子，怎么能混到包子铺里，跟小吃商贩混在一起？知识分子才得食人间烟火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厨子也是艺术家，你现在哪儿混到小吃队伍里去？你现在是混到艺术圈里了。你现在是艺术家了，知道吗？这照你这么说，我还高攀了呢，我还。哎，那的，你说，知道吗？坏呀，你这人啊！
男人不坏，女人不爱。哎，老了老了，坏坏一坏呢，这生活更有色彩。有你，哎，你看来劲了。大家晚上好，我家的味道第二季又回来了。我是主持人唱歌，没错，这一季就只有我一个主持人。感谢大家对我的大力支持，我呢成功上位了。开个玩笑啊，我们上一季的主持人方欣然主动让贤，他已经转型幕后，走上了女制片人的不归路。当然今天方欣然也通过一段 VCR 向大家带来了问候，请看大屏幕。嗨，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被表现太好的唱歌挤走的前主持人方欣然。开个玩笑，虽然我离开了，但是太阳娱乐却是更强大了，我家的味道第二季重磅来袭，太阳照常升起，希望朋友们继续支持我家的味道。哦，对了，我要友情推荐一下唱歌的全新个人脱口秀《唱歌给你听》，相信唱歌会给深城的朋友们带来每周多一份的开心。奔跑吧，小妞！忘充电了，怎么那么笨呢？我对你太失望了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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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长得越不像骗子的人呢，就越有可能是骗子。你试试。试试就试试，有本事骗我一辈子。慢点儿，慢点儿开。放心吧，老司机了。